福山社区活动中心增建厨房终于日前落成启用，协会理事长庄明崇很感谢各界的协助，也感谢县议员余秀英及罗美玲提供经费协助，让社区殷殷期盼的厨房终于落成了。我们用了五年多，殷殷期盼的一个厨房，今天终于落成了。我们特别感谢南投县政府，还有两位议员余秀英议员、罗美玲议员，还有市公所这些厨工，因为平常风吹雨打的事实上下雨天都要穿着雨衣来为这个社区的长辈来料理这个餐食。没有厨房前，社区厨工在下雨天穿着雨衣，夏天流着汗为长辈料理餐食，实在辛苦。县议员罗美玲表示，厨房确实得来不易。厨房真的是得来不易。那当初呢，是经过这个南投县议会、县政府、市公所的这里大力支持。不管里长也好，或者是福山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的这几年来呢，都是很积极在争取这个厨房。那目前这个厨房虽然是已经落成了，可是厨房设备还需要再加强。那这部分呢，里长跟理事长这边会在寻求这个资源，在充实内部的这个设备。县议员余秀英肯定社区努力克服了地目不符的问题，终于落成了，希望社区好好利用，进一步凝聚社区向心力。经过一波多折啦，今仔日早卡终于落成啊吼，啊，伫遮呢非常的感觉欢喜的所在，就是讲一挂地方吼较无符合的所在吼，经过几落年，今仔日终于落成啊吼，啊，希望讲咱的理事长安尼会当伫咱遮福山社区遮，甲遮的时段吼，好好啊利用。造卡得来不易啦，希望讲吼，伫咱福山社区会哪来哪团结。县议员曾正言也到场致意，并表示会与议员同仁共同支持充实社区厨房不足的设备。厨房咧做了有一挂软体设备较不足，吼，即阮各位议员会来甲帮衬吼，我嘛会甲要求咱的林处长会当做好真正顺序。有了厨房，志工妈妈们不再雨天穿雨衣，夏天打伞遮阳，辛苦煮饭了，并感谢罗美玲及余秀英两位议员的经费协助，让社区终于有了厨房，长者共餐的环境也更加舒适。记者王水仙南投采访报道。